公，欢迎来到我们是真的公公与麋鹿。今天是第几集？第20个红石机关。我们今天要来介绍这个，这是什么嘞？这个是什么嘞？这个机器，这个做培养场。对，按下改观，那就直接开始。那就去看看吧。按哪里的开关？为什么有钮？按这里按下去。等一下哦，等一下哦。做完下面是logo罐车，路上来看看，之后按起1个，开始，哎呀，一个卡，这卡会连线。对，这个是很单个，要不要教大家带呢？好呀。我们今天材料都在，30年今天材料有，你叫什么？红石。这个呢，红石翻砖，还有比较是在箱子里，还有按钮，干嘛？这个，就是有一点，这是东西器，这个红石东西器，按钮，木头，水，要干嘛？我要放上那个红石模板，材料都在这里，方块，开始来带吧。我的有点乱哦。我的背包已经有点乱哦。你来整理一下吧，先看看。我已经整理了。带吧。在哪里啊？好，我们就开始来玩这个。我要先来玩麋鹿个，再玩这个开始走。我们在玩。好，材料就这样子了，我们来开始带吧。在这里我们材料有一些，这里放一个木口，放这样子总个1、2、3、4、5个木口，5个。这里吗？5个这里。哪一个？这一个。这里。我这一个。我看5个。就这样。然后再把这个围起来。对，围起来。就这样。按钮。上面放一个地板挖吗？地板要不要两层？我挖。两层。那我用这个。树木这里也要挖。麋鹿要挖两层。我就拿这样子，就是这样子。我要不开什么？
我这就要朝什么？朝下，朝上。朝下，往上。你站在这上面。这样放不然会很难放哦。然后是老公现在在干嘛嘞？我看是老公吗？还没。好，我们进来。十字按钮吗？是哪个？我看。按钮。这样子。然后呢？木质也可以，木狗狗狗可以哦。雨停哦。对，我们开始了吧？第一个这样子。想要看比较清楚的，去圣诞老公公那边的看哦。麋鹿来帮我看看有没有贵姓？有吗？有就这样子一个。这边为什么2层？然后呢？那你麋鹿来按看看可不可以？有没有？比较，血流，不小心丢下去了。比较清楚，请到麋鹿这里看哦，看不清楚就我。看吧。圣诞老公公的比较清楚哦。有没有？圣诞老公公。抱歉，我拿成口齿器了。你帮我放。帮我放这个。帮我放这个。我这是要放发射器啊。发射器帮我放哦。发射器哦。抱歉，这个机器要用到枪支这里一个。是吗？你有看？来，我来启动看看是不是哦。看是不是哦。有了，3张就完整了。可是麋鹿这个还没挖完，麋鹿先来挖。我先把僵尸先在别边。叫我大声。听不懂哦。我把僵尸放在这里，看哪个不知道。请订阅麋鹿的频道。圣诞老公公与麋鹿哦的频道哦。等一下我们要来拍什么嘞？等一下我们要拍了哦。对，等一下我们在拍了哦。我现在声音就不知道什么时候会出现很久了吧？很久了。可是我们先图片。我们先把全部片用好了再上传。然后每天发布。每天发布一个。那全部没有了。不知道有时间才会发布哦。对。没时间就不会发布哦。我在做红纸比较细。麋鹿是要挖苦。麋鹿是要吃土。这样子，记住了。这样子红纸就会亮的。你没有看我。他没看我。就这样。这样哦。这个是什么嘞？箱子。投掷器哦。不稳。开始吧。箱子里面有什么热狗吗？热狗。同时我把热狗帮我放。热狗。放一个。我没有拿热狗。放一放，在哪？你放啊。你放啊。这样吗？不是。我告诉你在哪。这样，就这样子。要按去扶，要按蹲哦。对，要按蹲。
然后这里就遮住。然后干嘛？这应该是不用遮住，不用遮住啊。要坐车子吗？那要用矿车吗？要，没有矿车它不会自己供哦。那个。好，不是盖起来。想要看到真的，想要看到迷路的，请去深圳老公公的频道看哦。有咚咚一声诶。听完稿了，我们就来开始来。有的，开始来，开始吧。迷路要放这个。放哪个？红石块。红石块在哪里呀？请回答。我去，你没有拿红石砖诶。没有。那种矿车要吗？要红石罐哦。红石要，不然你打到了哦。要叫迷路来补哦。补什么？场景。你补啊。你给大家补。我们先来这里放一个。哪里？这里。这样哦。然后。等下你再帮我放。再帮我放。对。每一排这里都要放。刚好急眼了哦。好啦。结果这样用的，一直转圈圈而已。那边少放一个叫圣诞公那个吧。我放好了。你这边先用好，你这边还没用。这边还没用啊。很小。有点更粗。好。哇！现在老公在整人哦。然后豆腐光车饭。放几个？这个就好。好的，然后嘞？遮住。这个重启摇昏倒。遮住。遮住。把这个上去打掉。不要打掉哦。我们下一集应该拍迷你世界哦。的地图哦。这不要，这个不要打，这边不要打。啊，这不要打。请特老公补一下箱子哦。补一下箱子。这些材料。好，我们就是看看可不可以做吧。Let's go。没有重工区耶。迷路怎么没重工区呢？重了我给价给他。我先来按看看可不可以哦。要做到底吗？看你哦。做到底的效率越高哦。好了。好了吧，开始。好的，双重。刚出来被肉狗灌车。对。刚有没有被肉种灌车机构这样子？它这样子就会在这里面。然后播放。
有，你看有没有看到？有。有10颗对不对？总共有14个。今天的实况就到这里喽。我们下来啊。今天下来。今天奇怪。就到这里了。大家拜拜。拜拜拜拜拜拜。再见再见，拜。还要这样哦。请订阅我们的 YouTube 频道哦。换你说。请订阅我们的 YouTube 频道哦，有什么攻击请留言，要盖什么红纸机砖、红纸什么激光第三期要盖什么请留言请留言哦。谢谢大家。谢谢大家，拜拜。